这一带哦，或者是工业区哦，大概有这几个区块。那大概这部分可能就是朝都会型来发展哦。那南边可能就是工业区的一个区块。那船长忽略掉是说北边，我们北边要干嘛？北边哦，其实我认为它应该就不要再朝都会形态去发展哦。那它应该是说我们人口也可以继续多，但是我们把它变成是一个休闲农业区的一个区块去发展。哦，那像我们北边有农特产品，有我们的茶橘柚，哦，还有蜂蜜这几个特色的农业产品，哦，是我们投奔的亮点。那再过来是，我们那边还有我们的所谓的北边，我们还有我们的所谓的后花园啊，罗根皮，哦，这个有几个有观光效益的一个地方。那我们农业这些农特产品，哦，跟我们的这个。观光景点罗根皮啊，或者跟那个后花园做一个结合，把它变成一个休闲农业区。好，哦，那未来甚至我们要做一个游览车停车场，或者是做我们的那个厕所啊，哈，哦，都是可以，因为它变成休闲农业区，然后可以去做。哦，那再过来是，我们常常在讲说，哎，现在小朋友都希望比较。现在大家都比较注重小朋友的教育，甚至小朋友的运动这一块，那常常找不到场地，哦，我们现在大部分的小朋友的活动都是以投奔跟竹南运动公园这边来去做。那可是真的要打比较大型的这种场地的，可能足球啦，或者是垒球、棒球这一种需要大场地的地方，都找没有。哦，那每个以前过去很多政治人物都在讲说需要合并公园。有，我们有和平公园，但是现在做的是for宠物用的。哦，那现在人要使用的，我土地我也找到了。哦，那就在我们投奔抽水站旁边的高滩地。哦，那这个土地找到了，我也有去问过二合局它的可行性。那基本上来以地方发展来讲，二合局他们不会持一个反对的意见，但是当然需要做一个详细的规划，要符合他们的那个河川的治理线的部分来做规划。